君上，三叔，三叔可还好？里面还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但药王在，你别太担心。那你那头不要摇得太沉重是吧？哇！警察来了！生命生出来了，生出来了！ 恭喜太子，喜获麟儿。高看。嘿，弟妹。Hello。那牛仔裤都露出来了。灯啊，开了是吗？这弄的挺酷。你是小殿下，他们并不会为难你。慢点。不要去了。 你看，你要记得哭啊，等一下。先生可以继续说话了。看。啊。看。好，哥们儿。太乖了，真的好乖。 叔叔愣住，笑嘴偏酸涩。嗯，笑了酸涩。娘娘，太子殿下，先走。哎，为什么他来？哪有问题呀？殿下与我成亲，也只是这句话以后觉得太……对呀，就说殿下与我成亲，也只是可怜我罢了。啊，跟我想的一样。嗯嗯好。殿下与我成亲，也只是可怜我罢了。娘娘，你要。 好，可以。好，哎呀，这茶泡热了吧？热了，没气儿了。刚给皇上做一个，关了。还长了一个包。对，那水烫。啊，那个。